养猫的应该都知道这克的含金量吧？都知道猫咪冬天不爱喝水啊，因为水太冷了。更别说我家这种玻璃胃的小猫咪，自从给它们换了这个可以随意调节温度的恒温饮水机，加上这个流动型的水流设计，我家猫真的不是在喝水，就是在喝水的路上。你看这都排队，整整2升大容量啊，够一只猫喝1个星期。真正的水电分离的设计，不再是那种限制泡水的，担心不安全。关键它还能过滤浮毛和杂质，让小猫咪喝的每一口水都是干净的。快过年了，它们有可能要留守嘛，我直接给它们准备了2台，我不在家也能随时喝到温水了。